大家好，今日又过嚟昌江路达标广州酒家饮茶。达标，昌江路达标啊，八楼啊。广州酒家响八楼。麗苑在49樓，麗苑這棟樓49樓，麗苑的東西不夠廣州酒家的東西好吃。今天朋友約了過來喝茶，廣州酒家喝茶，搶拿招商銀行的卡埋单就有优惠，上次埋单就有50元券抢到。呢度就系信和广场，昌江路，交通好方便，有地铁，有公交车。对面就信和。这些充电车，不是充电电桩啊，这里搞了一排充电电桩啊，那些电单车啊，那些电纯电车啊，充电桩啊，这里一个个啦，几完善啊啦，啲充电桩好规范啊啦，啲充电桩。的士又充，电池单车又充，好完善啊！而家搞到一立都系，呢度一立都系充电桩。划线啦！嗰度又搞充电桩，个窿嗰度搞充电桩。划停车位嘅，一路漏住啲油。啊！畫好一條線啦，再畫多針啊！呢条呢个广场咁大，整多啲充电桩啱嘅咧，停车位又方便。有地铁喺呢度，
地鐵方便，交通方便。對面嗰棟大廈就係江南大酒店，呢棟樓咧就係公寓樓啊，隔離呢棟係公寓樓啊。我有個朋友買咗咧，就40多萬一房一廳，有個陽台，就唔可以用明火，用電磁爐。40多萬都有50-60個方，就是呢棟樓啦。隔離就是江南大酒店啦，柏麗啊，柏麗酒店以前就叫江南大酒店。昌江站呢度啊，達標再過對面就是河南醫院。便民服務呢啲亭仔，自動掃碼售賣機，報亭捐書有禮，苏宁电器上面是广州酒家，这间广州酒家坐得比较阔绰宽敞啊，冇咁逼仄啊。喺门口等人。影下呢度嘅環境，而家呢度河南昌江路同昌江路美院河南醫院嘅十字路口，嗰條就江南大道。